股市大跌，今天股市又跌，跌跌不休。哇，脸都绿了，跟个股市一样都绿了。就那一只礼拜我买的就跌三块多，真的是。全部都变绿了。绿色执政保证看盘也绿，真的是没救了。跌了2.7，你想说外资它就是硬硬卖，一直要卖。对呀、啊，好到外资啊，好到那些。算了算了，就把它放着吧，住套房，无奈，每天就知道，算了，不谈。烂了。